来看一段令人反思的视频。现在真的是除了特斯拉，其他的新能源车都不敢修了。修了10几年的燃油车型，也从来没听说过哪个车型修了个电池，出了个数据啊，被抓进去了，也真的是吓死人了。所以啊，现在专修特斯拉，只有特斯拉没事，不锁车也不锁电池，不像现在有的一些车企啊。他既要签一些保密协议，他还有的时候会锁车，搞得车都不像车主本人的一样了。你说搞笑不搞笑？修车师傅的担心其实很有道理。前几天就有位修车师傅，就因为修了新能源汽车，一下子被3家车企起诉。兄弟们，我败诉了，某车企告我的官司一审判决出来了，这是判决书，我败了，败得很彻底，要我给他们赔钱，赔这个数，而且要我给他们赔道歉。我就是个普通修理工，不是什么网络黑子，为啥下手这么狠？我就算砸锅卖铁也没有能力赔你们那么多钱呀！我总共才修了几辆你们家的车，挣了还不到1000块钱，我把钱都给你们行不行？我以后不修你们家车还不行吗？我以后天天夸你们还不行吗？还有另一位修理师傅，仅仅是修了下汽车电池就被判了6个月，说白了就是他们的车只能由他们自己修，你要是敢在外面修，车企就起诉修理工，要是这招不管用，就直接锁了你的电池。很简单的逻辑，买车时给你的那些价格优惠，到了售后修车环节全给你赚回去了。外面几百块能修好的问题，去4S 店修没几千上万根本下不来。至于是哪些车企，我可不敢明说，你在抖音搜索起诉修理工的车企，自然就知道答案了。